欢迎来到北美健康小站，你的每次点赞和转发都是我们制作的动力，谢谢。现在是伤风感冒的季节，也就是说，就算你自己不咳，周围也少不了此起彼伏的咳嗽声和擤鼻涕的声音。不管你的主诉是咳嗽、发烧、头痛，还是流鼻涕或鼻塞，你可能会注意到晚上病情会加重。为什么呢？有几个因素你就要知道，首先是你的昼夜节律，也就是你体内的生物钟。太阳落山时，它会告诉你的大脑要睡觉休息了，同时刺激某些免疫细胞变得更加活跃。每天晚上，这些细胞都会派至身体的不同部位，寻找病毒和细菌等入侵的病原体而战斗。免疫细胞识别并努力击退病毒时会引起刺激和炎症，最终导致呼吸道症状在夜间加重。某些激素，如皮质醇，也遵循昼夜节律。皮质醇水平在早上最高，这可能有助于在白天抑制炎症，从而缓解各种症状。随着皮质醇水平在晚上下降，症状可能会再次加重。另一个可能使咳嗽和感冒症状在晚上加重的因素叫做鼻后滴漏，也就是当你躺下时，喉咙后部开始有粘液集聚。在白天，粘液的集聚不会造成困扰，因为行走的时候，重力会帮你排出粘液。但到了晚上，粘液就会聚集起来，触发你咳嗽和清理呼吸道的本能。没有太多需要你分心的事情，这通常对睡眠是件好事，也会让人在晚上更加难以忽视喉咙痒的问题。卧室的环境条件，比如空气干燥，也会刺激呼吸道。其他一些疾病，比如过敏、哮喘和胃肠道反流，也跟咳嗽有关，出于许多相同的原因，咳嗽也往往会在晚上加重。还有一些药物，比如某些降压药，也可能会让你咳得更厉害。对于大多数普通感冒患者来说，夜间咳嗽应该会在5到7天内与其他症状一起消失。在某些情况下，咳嗽可能会持续2周或更长时间。但如果3周后仍未好转，最好去看医生，检查是否是其他原因导致的。晚上要如何止咳？有几种家庭疗法就可以帮助改善夜间咳嗽和感冒症状。一是不停多喝水，这可以让粘液处于较稀的状态，并且可以在你躺下后减少鼻后滴漏的状况。睡前洗个热水澡，用鼻腔生理盐水喷雾或用洗鼻壶冲洗鼻子也能起到稀释粘液的效果。这些方法对于不会自己擤鼻涕的幼儿尤其有用。你也可以考虑在晚上使用加湿器来保持鼻腔的湿润。研究表明，将房间的湿度保持在 40% 到 60% 的湿度水平，可以减少呼吸道病毒的传播，并能缓解生病时的咳嗽或鼻塞等症状。睡觉的时候，多放几个枕头垫高透布，可以帮助排出粘液。对于婴儿来说，可以在床垫下放一个楔形物，或者将婴儿床的一侧垫高，因为枕头对婴儿来说并不安全。对于成年人来说，含有右美沙芬的镇咳药可以通过减少咳嗽的冲动来缓解症状。祛痰止咳药，如含有愈创甘油醚的药物，可以帮助疏松粘液，使其更容易排出。这类药物既可以单独使用，也可以作为咳嗽感冒药的复方制剂使用。有些复方产品还包括抗组胺药，可以缓解鼻塞和减少鼻后滴漏。含有苯肾上腺素成分的药品可以无视了，因为美国食品和药物管理局的一个专家小组最近发现，苯肾上腺素对缓解鼻塞无效。还有一个办法就是服用止咳药水或蜂蜜、中成药、含化片，它们有助于防止喉咙发干和发炎。咳嗽会严重影响睡眠，而睡眠对于康复至关重要，所以不管什么能帮你休息好，都将有助于你更快的康复。